者刘小新彰化报道，蒙古集运货船联合36前天因为风浪过大，搁浅在彰滨工业区县西区的肉粽角海岸，昨天才无以完成残存柴油及相关清理作业。今天清晨却传出船舱指挥作业室起火，约一个多小时后火势扑灭，起火原因调查中。彰化县消防局第三大队长施顺仁表示，今天清晨4:00许，由海巡人员通报这艘蒙古集运货船联合36有发现起火燃烧，立即出动5个消防分队、1个大队、各式消防车辆17辆、救护车1辆前往抢救。施顺仁指出，消防人员到场后发现起火点在船舱指挥作业室，人员必须架设梯子到约3层楼高的起火点就近灭火，燃烧面积约9坪，在5:00许火势完全熄灭，财物损失约50,000元。由于船上货物及油均已搬离与抽进，无人员受伤。蒙古集运货船联合36昨日下午已完成残存10吨柴油及约5吨污油水抽出作业，避免当地海域受到进一步可能的污染。原定由海事公司拖救货船，因为评估船底恐怕受损，计划将以就地解体方式，对当地环境冲击最小，预估约需工期1个月。